这款没了没有？没呀，上过上过。烧腊，我今天点了三份。阿婆，你还有炸什么？有炒过饭啊？脆皮烧肉。阿婆，姐姐，烧肉还蛮好吃的。炒饭啊，没有炒过。脆，然后里面的肉啊，很嫩，跟在台湾吃到的不一样。它的肉切的比较大，而且是比较嫩，但那个皮我觉得有点硬，咬不下。那这个是烧鹅，它的皮啊有点像人物烤鸭一样，带有木头的烟熏味，然后里面的鹅肉啊也是处理的还蛮软嫩的，咬下去肉质是很扎实的，好吃。然后这个啊，这个是招牌油鸡，它的皮味道也是做得刚刚好，其实不太需要蘸酱，而且油鸡的肉质非常的嫩，咬下去都会爆汁。我觉得这三样主菜是